你们都说喜欢看我做贵州菜，让我多发一点，但是你们晓不晓得，贵州菜实在是太养人了。我这段时间呀，基本上3天2头都在吃，吃的这个人胖的呀，我的天，裤子的扣子都扣不上了。这个是我们贵州赤水的烟熏笋，这种笋特别好吃，不管是炖猪脚、炖鸡、炖鸭、炖鹅，炖什么都好吃。吃之前要用清水去浸泡，泡24小时以上。泡的途中可以换几次水，因为这个是烟熏笋，有些吃不惯烟熏味道重的话，就是泡的途中多给它换几次水。泡发好之后，对半撕开，然后再切成段，放到锅里去，加入清水煮半个小时，再给它捞出来，用清水再泡半个小时。我妈去年给我寄的腊肉还有一点，给它剁成块。今天剁这个猪蹄，我跟你们说，刀都给我剁缺了。哎呦，焯好水之后冲洗干净，然后转到高压锅里，把泡好的烟熏笋也放进去，然后加入葱节、生姜、几粒干花椒和几个烧糊的干辣椒。我这个虽然是腊猪脚，但是真的一点都不咸的，我们家自己做的腊肉一点都不咸，所以我还放了一点盐在里面。加入清水上去之后压20分钟就可以了。最后再来做一个我们贵州的灵魂蘸水，来2瓢贵州的胡辣子，再放入姜、葱、蒜、折耳根、盐、味精、花椒，再加一点生抽和几滴只有贵州人才吃得惯的木姜子油，再加入一点点陈醋和香菜，最后来2瓢煮肉的原汤，全部给它和转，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其实贵州菜很多外地的朋友就觉得很奇怪，看起来，但是我想吃过贵州菜的外地朋友应该都知道贵州菜有多好吃。